重建老宅第8集，1楼墙体砌好后，现交所需模板也拉到现场，一切都在稳步推进。但最近天气着实不给力，气温高得离谱。即便如此，一大早4位木工师傅就来了。接下来要把柱子和2楼的模板做好。一间房的模板搭建完毕，紧接着着手楼梯间的模板制作。楼梯底部模板做好了，走上去感受一下。设计的是3转楼梯，比2转楼梯更节省空间，每步高度17厘米，共19步。只是目前还没做梯步，走起来感觉有点打滑。等后续完全做好后，行走体验定会好很多。接下来开始搭建另外一间。
4个木工师傅从早上5点就开始施工，仅用了1天半时间就已全部做完。截止目前，已支出44065。